监视器拍下轻轨迎面而来，直接撞上砂石车，大车对决，两败俱伤。轻轨列车玻璃全碎，紧急停车确保乘客安全。但仔细一看，砂石车旁边有人在指挥，却还是出事了。砂石车从工地要回转，车头太大，准备倒车再来一次，车头还在修正方向，来不及闪，撞上轻轨。因为救出来就是无看到爱个。多过来，然后多右转，多过来那样。往后退的时候再往前修正，然后刚好轻轨冲过来，就当下可能有一线微观这样子。轻轨车损严重，车身刮伤，车窗裂成蜘蛛网，整片报销。砂石车只有后照镜擦伤，两车相撞，砂石车紧急移回工地，这才没阻碍交通。但要搭轻轨的民众就没那么幸运了，站在路边大排长龙，要等下一班来接驳。双方酒经无酒精反应，本件。详细照则将由交通大队分析厘清。十号上午，轻轨列车从顶山街往高雄高工站跟砂石车碰撞，所幸无人受伤。高捷公司已将针对车损求偿。轻轨成员才刚启动就迎来第一撞，甚至一度停驶，交通状况引发关注。记者叶正云、郭怡珍高雄报道。